世界最大和最具象征地位的博物馆之一，法国巴黎罗浮宫博物馆收藏中古至19世纪的艺术珍品，每年吸引将近1000万名游客到访。不过星期三，博物馆迎来别具一格的视觉装置，让人眼前一亮。法国街头艺术家 J2 最近利用欺骗眼睛的小伎俩，将一幅16世纪建筑物的巨型黑白照贴到罗浮宫金字塔的玻璃外墙上，让路过的民众产生视觉陷阱，罗浮宫仿佛消失在浪漫花都。街头艺术家 JR 透露，工作团队耗费几天的时间，将巨型照片贴到金字塔的700多片玻璃外墙上，并利用中古世纪建筑外形的黑白错视画遮住玻璃金字塔，让它看起来仿佛真的不见了。其实这座金字塔是美国华裔建筑大师贝聿铭在1989年所设计的建筑，一度引发抗议声浪，并批评说这座玻璃和金属建筑会破坏16世纪保存下来的建筑美感。不过眼看30年过去了，罗浮宫金字塔已经成为地标。JR 认为，金字塔消失在巴黎将会是一个很有趣的思考切入点。这项装置艺术将展出到下个月27号。